呀，谁家小姑家大户头放不进个丫头，要不能给我学学做一个清静的周周女啊？爸爸打这个大蛋了，行了吧？爱去哪儿去哪儿，我搁家能睡觉。刚才是不是过分了呀？谁敢跟你俩较劲呀？你睡家就对。哎呀，我出去找找吧。猪猪丢了，都怪我，都怪我！妈妈，我在这儿呢，我没。